可以在哪里扎营？放在那个台上面可以。你把那个音响藏下面，藏在那个柱子后面，把这个再往那边拿点，可以哈。可以，这个声音好吓人。吓人，会不会把他们吓晕过去啊？掉到那个掉到湖，他们别掉池子里了，他们还是聪明点哈。我们在外面是吗？这我们肯定在外头。大薛，你得跟他们一起进来，看蓝牙没那么远。真的假的？你陪他们一起嘛，我也进来。你放一下呢，现在放。有了，现在有了。你得来这儿。行哈，你就陪他们。要不我们一起在里面吧？我觉得是这样子，这儿得来几个人演出那个鬼样。对，可以。得这样是吧？杨辉哥要不要有点台词啊？真实一点哈。一会儿他就说快跑，这一句就够了。对，完了，或者是就是词儿不用多。哎，我们排练一下杨辉哥的戏，他比如说啊，他也跑，这么浮夸吗？你试一下这样子说完了，然后开始跑，我们看一下，预备。呀，完了。哎呀，哥不行，哥要不就说一个字跑。来，你先演一下，应该是怎么样的？跑，可以吧？你还是当 rapper 比较好。赶紧跑！有点星爷的风格，真像周星驰。有点星爷的风格。老虎，声嘶力竭。他没遇过这种情况，他一般都不跑。你试下一个字，跑！差不多，好一点，好很多。差不多。这样就。哎，待会儿给狮子喂应该不会那么近距离接触吧？小狮子吧，大狮子。抱怀里喂奶那样的小狮子吗？应该是处理那种扔到它那个投食口里就行。是我们去腌制，是不是腌那个肉？吃腌肉的吗？不应该是生肉吗？没有，它喂那个生肉，它会往里面撒什么钙片啊、什么粉啊、什么营养粉什么的。你们家里谁养动物吗？我养过很多动物，现在家里有3只猫。我家本来有2只，有2只猫，1只狗。然后后来我女儿因为那个过敏，不对，她是动物皮屑过敏。哎呦，对，就根本没办法，只能忍痛了。对，真的是痛割爱。但我们必须把就原来养的猫、狗狗放在现在我随时能见的朋友家里面，跟孩子一样。对。挺爽的。可以，今天天气是几次露营里边最好的一次。之前都不行吗？之前就是要么就是在下雨，要么就是巨热。在海南就是那太阳晒到，海南那肯定热呀，晒到我的肤色已经分界了，把我都晒蜕皮了，我都太夸张了。然后我们还开开心心抱着排球去打排球，好笑。来一个，伟霆哥！就那个太阳已经大到不行，打了一场排球赛。钓鱼的乐趣是啥呀？放空，就啥也不想。现在很多地方是1人1竿是可以钓的，1人就可以钓，1人才能钓，素人不行。啊。疯不疯？我俩一块在一块，我俩就就是去钓鱼。张延齐也是疯子，我也是疯子。对。我第一次录这样的综艺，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。这样的综艺，疯子局，就之前都是音乐类的综艺，就没有过这种真人秀的综艺，没有参加过。其实就是一切未知。我跟你讲，一切未知，尤其是你看我们设想的挺好，你们在里面被老虎声吓得嗷滋乱叫，结果稀碎，就根本没有所谓台本，就是走到哪儿算哪儿。我觉得我们现在把火腿肠煎了，就先给大家吃一点，垫一垫肚子。垫。
热锅，其实就是油炸。这是不是得一半一半的呀？可以，它锅有是点小。整根煎起来好一些吧，不然碎了又那什么。我的意思确实长。直接拿手掰一下。哇，香气四溢，巴适的，好香，巴适呗。巴适的蛋。哇，卡死了那种，卡的转都转不动，卡住了，你慢慢煎，不着急，你那火那么小。挺猛的，崩的要命。啊！我崩到我了，我天哪！你把火关一下，翻翻吧。这香肠，不是，这不对，这肠。我很奇怪，这香肠为什么会炸呢？里面有水吗？刚才没有水，没有，那就是是香肠他们煎的不好。我一会儿给他煎个巨烫的，塞他嘴里。我把这个底油往他嘴里倒，哎呀，崩了，爆了。这什么肠？水肠。它里头有水，这个肠里。对，肠里没有水。不好，这不是一个好肠。姐当时卖我就是说，弟弟你放心，姐这儿卖的肠一点肉没有，绝对淀粉肠。真的，我手都快煎至金黄了。出锅吧，大家分着吃吧。出锅。你听听这个声儿，不是，你们看这个肠，这个肠还活着。它刚才爆了。你再来一个，你听下这个，好危险，你躲远一点。哇！我听到了。还在叫，哎，给我来根肠。我们俩用了生命来煎这。那这样，你吃下我这儿可能好吃点，我这儿也熟了。我这肉质好，我也是。听说吴昕要给大家做饭，真的？我那个什么，我可以做一个东北的麻辣烫。哇，哦，太好了，来吧。你要在这里做吗？对，可能需要那个火都行，你在那儿也能做，能拿过去。啊，这也可以啊。咱们就是一个主打的，就是一个自由自在，我这个就行啊，直接这个吧，直接这个。啊，这东西可以拿起来，主打的就是一个自由。惊呆我了。这杵到我前面不做也得做了，主厨，这逼着架着在这做饭。锅呢？锅在哪里？锅这儿到处找，给他锅。迪哥，那个菜板子呢？也这里面，这个木板就可以当菜板。 OK，直接切。好的。你这些菜都是洗过的是吧？我给你切了。是应该往里放点水吧？得先给它炒开了，对，它要化开。拿水化的快。是吗？好 ，OK， 水在哪儿？哎，我们试一试加啤酒啊？行，可以啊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来。哦，哇，再加点啤酒吧。再加。再加2瓶啤酒。再加点。暂时不用。敲。就这么倒就可以。能倒出来吗？能。你看，哎，对。切了。食用油在哪儿啊？在这儿。是锅湿着，给它擦一下。嗯，对。哎呦，绝了！这其实可以整那种一次性的碗吗？这个可以直接在火上烤。哦，这可以烤。哦，是吗？哦，那能烤啥呢？煎个蛋呀。哦，加热。对。嫂子总去露营吗？带孩子总露营。在外住吗？在外住过2次，也没有很长吧，住过2回。好吗？挺爽的。我们上次还有篝火晚会呢，住完晚上还得带孩子，就是弹吉他演节目。我那次我带他们去，我不知道那边有演出的，然后我女儿大跑过去，我不知道我在这边弄帐篷呢，我就听一闪一闪亮，
我说怎么都得上我闺女，我就走过去。当时有好多人围一大圈儿，我女儿在正中间唱歌呢。她是有一个吉他手在中间弹，然后说哪个小朋友想唱，我女儿就没举手，直接就走上去了。真闯是吧？可闯荡了，一整个社牛。真的朋友遍天下那种性格吗？对，因为那天我们是那种露营营地，很多就是陌生人，异常的骄傲，太出息了。